你长得一般，那更不行了。我不太喜欢一般的东西。他是西秀 black 送星星，谢谢 black。西秀小姐姐送的宝壶，小野会送啊，这新出的礼物啊。你好想抱我还想抱大哥的大腿呢。对，你往我跟前站一站呢，往我身边走一走啊，不要离我太远，我在榜上都看不到你啊。谢谢们点关注哦。姐姐，你发现了吗？我最近在拍西装的作品，我要每一套都拍一下。欢迎归零，我每一套都展现一下它的魅力。欢迎曼曼，新作品大家有没有喜欢？最拍的都是作品时间有点长，原来都是拍10秒左右，现在都拍45秒左右的。我猜你们可能会喜欢，所以拍的久一点。欢迎虔诚啊！喜欢主播的点手关注，方便卡灯牌哦。手里有闪票，给主播上个榜，给我做个数据好不好？欢迎大圣归来哥，感谢给我卡灯牌哥哥。你说你回家就回家吧，还不空手回来，真是让人喜欢。每次回家都不空手。谢谢哥哥我卡灯牌占的榜，感谢们点关注。欢迎炸炸呼，谢谢大家。感谢我大圣哥哥送的2个光阴雨笔，这不太适合我呀，哥。光阴雨笔，我与你。穿凉鞋，好久没穿凉鞋了。可这礼物我都没见过，头一回。你从哪儿淘的来的这个礼物？以后去看别的小姐姐不要送这个了，不好看。那听话啊。欢迎抚顺，我硬编的我都编不出来了，我就是说啊，欢迎老李。啥？我说那个衣服西装，我最近在拍作品，我要把那个每一套西装都拍个作品出来。计划啊，拍了很多了，拍了2期。哦，谢谢哥哥送的胡萝卜。啊，好好花蛋糕，谢谢哥。哥，你看你回来就回来吧，又带吃的又带笔的哥，太客气了哥。你要是这样子的话，我真是有点控制不住我自己了。欢迎钱多多，你说啥别送了？不是说你啊，说哥哥，闹着玩。不是说你啊，小姐姐，你那边是不是信号不好啊？欢迎于松。哥，你说你来就来吧，礼物都送了，居然还点上赞了，哥，点赞那活儿多辛苦啊！你那手能在这点赞吗？我害怕给你累着，哥。啊，你就在这坐个小板凳看我直播就得了啊！你这么辛苦的工作不适合你，哎，这不舍得。欢迎可运啊！欢迎兄弟们，咱就是说今天第一天回家直播。大家就这么，我是你的精神支柱吗，哥？不对，哥，你才是我的精神支柱。没有你的话，我都感觉我都要，咋说呢？电费又没有人交了。跟你说这电费重不重要？当然重要了。没有电费的话，怎么能直播呢？对不对？就是。谢谢我点关注哦。
欢迎新进这边的宝，真的是最近老也不用大号播，老成想你们了，老想回来播了。我的大号就在这里，但是我就老也回不来。啊，这官方爸爸给我谈话谈的呀，兄弟们，欢迎天道。欢迎大家啊！欢迎烈火战魂，兄弟们手里有闪票，能给我点个掌管吗？先把儿童套餐点起。欢迎周周，周周，你那个号你是真不去呀？你就来我这个号。我以为我用小号直播，你们都能凭实力刷到我呢。唉，结果还是有人刷不到。这实力不咋地的，到最后也没刷到我，兄弟们，欢迎毅然。哼，刷不到。欢迎一期一会，欢迎大家。我不在的这一天，你把票都刷给谁了，周周？欢迎大家。好，你还是不要说了，你说了会吃醋的。算了，我这个洗衣机好用，好用，老好用。一点他自己都不跑，他就在里边悄悄的待着。甩干甩的很干，洗衣服洗的也还可以。欢迎，欢迎。欢迎人生，这要是别人问我就开始说他了，你只要是你问就算了。你家的会往外跑，那是因为你家地不平。谢谢我人生这些事给我占的榜哦。头一回看见我直播，愚蠢！我的个天呐，我都播1年多了。谢谢迷失是我卡的灯牌，欢迎17哦。那你其实我就是说，你是不是老也不刷抖音导致的？因为你财富等级0。欢迎 QF。喜欢主播的点手关注，兄弟们。欢迎奋斗的蜗牛。人还是要努力的，不努力跟咸鱼有什么区别？我的作品你每个都看过，你是不是挨个作品都给我点过赞？欢迎欢乐多多。有一个老六，每一个作品都能给我点赞，每一个作品。真的老狠。欢迎天，每一个作品都给我点上赞，能给我点上推荐。这是真爱粉无疑了。欢迎花絮。欢迎大丸子，欢迎你们。就是一顿点。70%啊，好的，欢迎麦田。多日不见，甚是想念啊，兄弟们。感谢大家点的关注，谢我墩墩卡的灯牌。墩墩也是那个号不去，只来这个号。墩儿啊，是不是啊？欢迎007。有好几个老粉都是这样的，小号能刷到，但是不去，就在这里看我。欢迎泡泡糖。我们今天天津的话忽然降温，特别冷，北风呼啸，刮了一天的大北风，巨冷。就是气温骤降，我觉得这样子又要容易感冒了。谢谢我 Black 送的斗转星移哦，谢谢宝宝。我更喜欢和你花前月下。北风呼啸，关灯睡觉，巨冷。
没有天津味儿，对，老家不是天津的。谢谢我不 like， 换地方播，这才是我的主场。原来不是，原来那个不是主场啊。对 ，IP 在天津。欢迎新进这边的宝子吗？那好好支持一下老乡了。欢迎千万哦。我去那个啥，去你们换双鞋子啊！稍等一下，稍等我一下，我去换双鞋哦。换双鞋子，这个鞋子扣子有点多。马上好，好多新粉应该没有看到过这双鞋子，新买的。那个直播间播的时候穿过一次，昨天晚上穿了，昨晚直播的时候穿。好，这个鞋子还是挺稳的。我以为卡了，没有卡，没有卡，兄弟们，没有卡。换了双鞋子哦，这个。感谢我们点的关注哦。可不能开车呀，我们是一个纯绿色的直播间，不可以的。对，昨天晚上穿了，昨天晚上在那个播间穿，看有人看，有人没看到。这样的，欢迎大家。可不行开车呀，我们是一个正能量纯绿色直播间。感谢我们点关注哦。对，是不可以的，谢谢大家。欢迎，好开心。不让，必须是穿着是比较正常的这种才可以。欢迎小草。没有，欢迎花怀。在这山的那边，海的那边，有一群蓝精灵。海对面没有。谢 Black 送11个闪耀，感谢哦。欢迎往事如烟。恭喜宝宝荣升8级灯牌。你只管生我就养。欢迎3级。欢迎袁先生。对，今天这个是肤色，但是它有点泛白那种肤。这不对，怎么不对了？谁卡？不是我卡。欢迎刷新人生。是我卡吗？不是我卡吧？谢谢我花花卡的灯牌。
欢迎大家。昨天坏坏给我占榜了，昨天多亏你了。又这样子夸人，阴阳怪气的。欢迎柳暗听风，三国是都灭了，那你这个曹贼为什么还在？欢迎新进这边的宝宝吗？我老六，你是喜欢当老六吗？谢谢我坏坏送花花啊！啊啊！啊宝，迫不及待了吧？是一种精神，我承认啊。谢谢宝贝。不是，它是一种精神，它是暗指一类人，暗指一类人。这类人咱也不能说是不好吧，我觉得这个世界存在即合理，只有跟自己的三观匹不匹合不合，没有什么对与错。欢迎胡先生，感谢么点的关注。希望我们都活在自己的三观里，不要很拧巴就好了。感谢么点关注，谢谢大家。我发现我这柜子，我家这个柜子直播的时候比我播的时候人多，我但凡柜子播的时候能上100人，我一来就剩60，兄弟们咋回事？你们柜子比我有流量啊！你们给我解释一下。欢迎 you， 为什么我一播的时候人就掉，柜子一播的时候人就多呢？我开始怀疑我自己啊！我居然播不过柜子啊！到底是哪一个环节出了问题啊？我承认柜子有它的优势，它比我白，但是我比它活灵活现啊，兄弟们！怎么它比我有流量呢？谢谢康少，康少人真不错啊，宝儿上来之后就是这一溜都给我中了呗，哥，哥你这么帅，哥你这么帅，一定会有很多女朋友的。谢谢程达给主播卡的灯牌，欢迎余生。哥你这么帅，康少果然不一般。你这样子会很多人都喜欢你的。做人一定不要太优秀，差不多就行了，不能说长得又帅，然后就是说又有条件，是不是啊？你这样子会叫别人无路可走的。欢迎布啊！怎么可以又帅条件又好？我的个天，欢迎梦喜。谢谢大家点的关注哦。人家都说老天爷给你打开了一扇门，就会给你关上一扇窗，但是你不是啊，又把门打开了，又把窗户开开了，好叫人羡慕。欢迎露露啊，欢迎农家乐，欢迎大家。喜欢主播的点手关注，兄弟们，欢迎怪物。你们有没有看过鬼怪那个电影？不是那个韩国的那个电视剧。感谢，谢谢康少。完了，这个男人成功的引起了我的关注。你才5岁吗，宝宝？你要像风一样的自由。虽然我喜欢你，但是你是自由的。
感谢们点关注，欢迎 H。你是典型的风象星座，天秤，还有什么来着？你喜欢我，但是我是自由的。感谢我们点的关注。就你好要卡的灯牌，我们水象就不一样了。我喜欢你，你只属于我。欢迎书记，欢迎碎雨啊！哦，谢谢康少送4个，爱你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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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喜欢不得到才是最好的，那不行，那我会心痒难耐的，那我受不了。小孩子才做选择，成年人都要。真是的，我不敢与你苟同。谢谢我们点的关注。我们买什么衣服这那的就要都买 all in， 不可以做选择啊。欢迎石头，喜欢的就都要。所以我这种女人很危险。我这套公式同样可以用于男人。欢迎大家，欢迎无心啊！哎呀，你去跟好人学学，我不啥好人。去跟好人学好吧，别跟姐姐学坏了，好不好？这样子姐姐到时候会那啥的。不能叫肥猫了，怎么大宝？欺我坏坏的，打是亲，骂是爱，谢谢宝贝。学好是吃亏是福，没有人告诉你吃亏是福吗？憨瓜长得大。你记住啊，但凡让你吃亏的人都不见得是好人。奶奶的，都喜欢吃亏，他怎么不吃亏？这真的是。欢迎大家，欢迎向哥哥，感谢我们点的关注哦。昂哥哥，这个跟我气质不符。你戴上这狗皮帽子不好看啊！谁不动了？是我不动了吗？我被康少深深的迷住了，迷的一动不动。哥，哎，哥，你看，你西瓜头盔也不好看呢。我是很好看的，女神花环啊，兔子耳朵呀。谢谢我飓风送鲜花，谢谢吧。淘气，哎呀，谁让我喜欢你算？哎呀，我整笑了，兄弟们，感谢点关注，欢迎小张，太淘气了。欢迎新进这边的宝子们，虽然我喜欢你了，算了，淘气点就淘气点吧。欢迎断崖之间，他怎么不跟别人淘气，只跟我淘气呢？说明我在他这里与众不同。谢谢我们点的关注哦，欢迎默默，欢迎小楚，有个板砖怎么不？宝宝，你舍得呀？一下子给我打懵了，怎么整？
你不会心疼？怎么会有板砖？欢迎土狗。我们相约去隔壁村一起偷狗吗？啊，带个板砖去咱们，关键的时候给狗打晕，然后我们给它扛走，是这个意思吗？欢迎小贝姐，欢迎一口回家，好久不见啊，一口，大号好久不见你啊。哥不要板砖，不喜欢砖头。你喜欢好看的，还有那个蝴蝶大翅膀那个也好看，就那个大翅膀。啊！好久没来看，实我好久没播了。你们看到不？看不到我正常。欢迎啤酒，不可以再这么淘气了。哦，真的是，你就仗着我喜欢你，你就如此之淘气。最近很忙，一直没事。你不看我，我一点都不在意，宝宝没有事啊，没关系。你还不能特别左右我的情绪，能左右我情绪只有大哥。行，最近忙的话别太累了，注意休息，好不好，宝宝？嗯。那我肯定担心我的老板给我开不开工资，我怎么会担心那个保安在不在那里站岗？跟我有毛线关系？我怎么会在意一个路人今天在不在我门口路过？欢迎大家。唉，当然，总是有人会不一样的，比如说榜一就不一样。他今年他在5岁这个年纪喜欢上了我，我可以跟他这么说，我们俩是属于青梅竹马，两小无猜。他在5岁的时候就开始喜欢上了我，他在5岁的时候就有如此好的审美。我就说，只要我保养的好，我的男朋友就在上幼儿园。欢迎欢迎咸鱼老公回家，欢迎大家。喜欢，哎呦我去！你都从哪儿跑弄来的？怎么整个驴挂我脑袋上了？我低了。你是这个，这啊，好看，真是的，还要说你有眼光。你就是说吧，整个抖音里最丑的特效，我刚都带了一遍。宝宝，你有眼光。欢迎家乡的海，谢谢咸鱼老公送的悄然惊喜。带上了，老公，带上了，你看，就是说，行。欢迎阳光走到风雨后，这就生成了我们的契约。哥，你还差10几块能给我占签票了，我咸鱼老公。我的个妈亲呐！你这是个整个花头筋出来，练。康少，你绝对是不一样的风景。抖音大哥千万，康少最不一般。我服了。
漂亮就来，哼，没事，只要你喜欢就好。对，女人不能说长得太瘦，要不压不住福。对，我压得住。我长得张弛有度。那啥，不敢说。官方这两天是说白了，我得安守本分，坚守内心，打造一个纯绿色的正能量直播间。希望大家在我的播间都收获开心和快乐，正能量满满。这个裙子不嫌腿长了，我不能穿短裙，我说白那不匹配我风格。